前我们泸川就停靠在这边，都在这边生活。电、水、自来水这个时候都没有。后期在这7、8年前，就是政府帮我们安了自来水和电，但是自来水也没有方便。我们现在的生活和以前对比，好的太多了，有自来水了，有不再漂泊的床，心里很踏实，打心底来觉得还是很幸福的。